躲过了全国洪水，却没能躲过贵州的通天河水。贵州原生态大河漂流，11千米的黄泉路，魂飞魄散2小时，命硬的飘起来，点背的流下来。主打的就是浪高水急，出发前首先要签生死状，除了保活，其他都不保。景区和游客主打就是互相信任，景区敢开那是管活的，游客敢来应该是八字过硬的，就算中途掉下来了也不用害怕，有工作人员用大鱼叉给你插上来，没插中的也不要担心，下游还有工作人员前来打捞，上午漂下午捞，晚上吃席半夜烧，天亮后山多个包。原来这就是传说中的龙王和阎王联手冲业绩，那么你敢去试试吗？关注我，带你看不一样的世界。